这时的龚翔已经年满百岁，整个人已经苍老不堪。他在汉武帝登基时，因不再以黄老思想治国，独尊儒家，上奏汉武帝不听，遭到重臣排挤，愤然离朝。后来在书院教书，传播自己思想学说。此时他看到大汉王朝因为当权者不再用黄老思想治国，对匈奴大规模作战，把文景之治积蓄下的财富挥霍一空，致整个国家已经衰败不堪。他经历战乱，看到饥民流离失所，哀鸿遍野，民不聊生，整个神州大地茫茫田野，无边无际，百姓勤劳耕耘却不能养活自己，连糊口之粮都没有，被活活饿死时，他对此很是不解，不由嘀嘀咕咕，自言自语问自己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，为什么会这样，从而开始思考参悟这些问题。他结合自身经历，儒道两家知识，所思所想，写下《大想经》一书。天地人，天为父，地为母，人为子，万物以天为尊，以地为灵，以人为节，天有道，地有德，人有享，夫道者自然也，夫德者因性也，夫享者相应也，天之道显于德，归于享，地之德立于享，法于道，人之享因于道，起于德。相传此书写于汉元鼎初年，经过其门人弟子传播，其思想学说影响到荆州、扬州等地，直至传到都城长安，由大臣上奏，被汉武帝刘彻看到，见书上的内容简直大逆不道，完全是异端邪说，不由勃然大怒，认为动摇了国家根本，影响自己的统治，立即下旨彻查此事，并搜捕捉拿相关人员，焚毁相关书籍，在全国列为禁书，敢私下印刷传播者，有城屠城，有村屠村，株连九族。在这样血腥镇压下，无人敢提及，书也就这么没了。